根据时间来推断，被撕掉的这张处方签很可能就是渤海的。看来他警惕性很高。很好，他警惕性越高就说明越可疑。给我支笔。花艺大赛组委会正好要举办一个欢迎演出，我们是不是应该给他加个节目？夕颜，哎，我不是让你在公司镇守大局吗？你怎么来了？午休时间，我手里正好有大赛组委会的演出邀请函，所以就来看看你们了。渤海呢？他在休息室休息啊。那我看看他。哎，你就别再烦他了，他压力已经够大的了。你要真想看的话，来看看我呀，我有大把的时间啊。哎，夕颜，还有五分钟，你们抓紧时间，马上开始了，抓紧时间，尽快拿过来。好的，好的，对对对，哎，尽快，尽快，尽快。哎。哎，正好，博总，一会儿你把这个给那个，你小心点。啊啊，后台比较乱，别受伤了。好啊。去过博总家一次，他家连一个厨房都没有。我记得有一次消防安全检查，咱们的设备已经在标准配备的1.5倍之上了。可是博总听说了之后，就马上跟行政部说了，再多配备1倍。这人事部好不容易从外面挖过来一个设计师，就是因为在博总面前抽了根烟，结果就被开除了。
这是我们特地为男士准备的饮品。我喜欢这个，给我一杯。好，来一杯。你好，你好，这杯是专门给女士准备的玫瑰茄花果茶，可以美容养颜。然后这杯呢是专门给男士准备的罗汉果茶，可以清热解毒。嗯，谢谢。还好吗？我要不去给你拿个眼药水，你在这里等我一下。妈妈。嗯，还行。我帮你。嗯。博总，不舒服啊？没事。喝杯茶吧。谢谢。红色的是玫瑰茄花果茶，适合女士；褐色的是罗汉果茶，适合男士。谢谢啊。